我们家现在买了一个拼接床嘛，本来打算老朱睡这里，宝宝睡这里，我睡这里，但是呢，老朱打呼噜实在是太响了，半夜宝宝都被惊醒，经常在中午宝宝睡个午觉呢也不安分，一直打呼噜，我实在受够了，大家都睡不好。其实这都是次要的，但是我真的很担心他的健康。他这样一看呢，我就知道他是有欧萨斯。前面一直让他减肥，他又减不下来，那他用呼吸机呢，他又不愿意。这2天呢，刷手机看到上海有一个医博会，我一定要拉他去看一看，至少去了解一下这个呼吸机。其实呢，如果你一个人睡觉打呼噜比较严重的话呢，它说明他呼吸的时候呢，可能会有软组织的一个塌陷，导致你呼吸不通畅。特别是看了南方周末和医师报最新发布的呼吸健康洞察报告，都不了解啊，睡觉的时候打鼾呀、打呼噜呀，对身体的这种危害。来到展馆里面之后呢，才发现今天这个展览呢，展示了国家近10年在医疗器械领域飞速的发展，现场人山人海，有来自世界各地的人。但是难以想象，我们国家在这个领域呢，也取得了非常大的进步。但现场太大了，我们看了很多家医疗器械，但是都没有看到主打呼吸机的，这呢就要绝望了。在一个小角落里面看到一家企业 No.2 of the world, No.1 of China 专注呼吸健康，这个我是有印象的，因为很多单位里面用的都是瑞麦特。有的人比如说他睡觉的时候，他表现会这样子，睡觉很长时间，然后不呼吸，然后突然间这样，他就说明他这个气道已经阻塞是比较严重了，他就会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。这种呢，你就需要到医院里面去做一个睡眠监测。如果比较严重的话呢，可能还需要佩戴呼吸机治疗。以前我们做这个治疗，很多都要去医院里面住院啊这样治疗。那现在呢，随着我们国家科技的发展，你看都有这种家用式的睡眠呼吸机啊，这种。但是你要一整晚佩戴嘛，我比较担心那个口腔会不会很干啊？对啊，所以我们待会去看看设计，我看找一个人帮我们介绍一下吧。哎，你好，我想问你一下，是我们平常人睡眠打鼾嘛，呼吸机是怎么样针对打呼这个现象它有治疗作用？首先讲一下为啥会打鼾。其实这个气道就是它有时候会出现一些塌陷，当然有很多原因啊。但是你气道其实气儿肯定要通过去，对吧？然后塌陷的时候，你就会使劲儿去撞击，撞击你这个肌肉，其实就是你那个打鼾的声音。你那打鼾的声音就是它在冲击，对，它在冲击你那个塌陷的气道。那呼吸机的原理是什么？呼吸机的原理就是，你戴上面罩之后，我们那个机器里边有一个风机，它会把这个我们的空气搅到这个风机里，然后通过这个管路跟面罩，哗吹到你的气道去，就把这个塌陷的气道给你撑开。为什么说打鼾它其实是一种病要治？是因为你其实气道关闭了之后，就你老会出现有那么几十秒的呼吸暂停。对你来说，其实你的大脑是缺氧的，有时候就会这样子，就有一个深呼吸这样子的啊，特别是我胖了之后更会这样子。所以这样长期下来，其实对于大脑对于你的整个睡眠来说，这都是一种缺氧的状态。这就是为什么你第2天起来会觉得特别累了，睡不醒。然后第二种，其实它那种长期的缺氧的一个状态，好像对我们的心脑血管啊这种大脑都不是很好。对高血压呀、糖尿病啊这种基础性的疾病，其实都会有影响。对啊，我看到你们这里有好多款这样的呼吸机。其实每个系列它的特点都不太一样。这个小的也是吗？对，这个小的是便携的，因为有些人他经常出差，特别是商务人士，对吧？出差的时候，其实你休息的更不好。然后这是我们的E5系列，E5系列其实从外观来看，就会觉得它比较家居化，其实它是比较适合稍微年轻一点的人群。体现的是一个，第一是智慧互联，就可以连一些手机 app 呀，当你用完呼吸机之后，第2天可以通过手机 app 去查看你的睡眠报告。湿化是它的一个特点。就为什么湿化特别重要？我们在用呼吸机的时候，其实你是要打开水管给它去加满水的。为啥呢？因为你拿这个空气干吹你，其实你鼻子是很难受的。所以这个水它是用来给它加温加湿的。那么这个系列它主打的一个叫恒温恒湿系统，就好像你在家里装了一个，比如说空调跟那个湿化器一起，不管你的环境外部环境是怎么样的，是冷还是热，那在这个呼吸机里它吹出来的空气始终都是最适合人体气道的。像这款其实它就是有点像就是医疗级，最重要的是它的算法，气道它不是一直弹，它有时候自己也能撑弹，然后有时候塌的比较狠，就可能完全关闭了，这个叫暂停。然后有时候可能是这样的，我不用这么大的气儿，我可能稍微小一点的压力就给你撑上去，它就可以调节。对，所以这个算法它的这个妙处在哪里？就是你要精准的知道，你的气道现在塌陷的是什么程度了，这是一个什么样的事件，然后再决定我要用什么压力能给你气道恢复回去。这才是它算法的精准之处。因为医生他那边接触到的病人会有一些更复杂的情况，这种我们称作是复杂的呼吸问题。那么这个 P5它的算法就能够解决这种复杂的呼吸问题。所以这个是平时偏向于家用和大众化一点，对这个。然后这个其实就是偏专业，更专业一点，偏有基础疾病的人可能一些这样的。哇，这个还是很高端的，看起来好像
好像挺简单的，其实里面还是包含了很多的科技含量的。是的，所以现在看到，以前我知道我们那个很多呼吸机都是进口的嘛，现在看到我们国产能够做出这么一个呼吸机，然后这么多的产品，我感觉真的是进步很大。其实我今天看到呢，不仅有像瑞麦特这样的国内呼吸机巨头，还有很多令老外都叹为观止的新颖的医疗科技，像什么热成像检查呀，还有一些可以这样远程操控的手术机器人呢。未来可能就有一些医学专家呢，他在这个省，但是呢病人又在另外一个省，这样远程手术据说已经有一些在运用了。还有我们最新研究出来的相控阵 CT 啊，这样的仪器都是以前我们看老外的，现在呢都是老外过来看我们的。我看到的是一些我们国家的医疗企业呢，非常的争气，很多都是像瑞麦特这样子的，你平时可能没什么接触，但是呢却励精图治，像张雪机车一样，悄悄的做到了全球顶尖。我发现我们以前的圈子还是太小了，都出来参加这些活动，长长见识也蛮好的。其实像我这样打呼特别严重的人，应该试一下这种家用呼吸机，我都想回家的时候弄一台了。你先用一用，用的习惯的话，给我爸也搞一台。可以，因为他血压比较高嘛，然后天天白天还嗜睡。而且他打呼特别严重。对。